主料苹果500克，辅料油白糖鸡蛋一个，淀粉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把苹果去皮切成滚刀块，加入一个鸡蛋，再加入淀粉，然后搅拌均匀，使苹果块均匀的沾上淀粉。锅子火上加入色拉油，低温七成热时，放入苹果块炸至金黄色，炸好后捞出空油装盘。另一锅加入色拉油少许，放入白糖约两大勺，慢慢搅动锅内的糖，熬至泡沫浓稠时，放入炸好的苹果块翻匀即可出锅。只需准备一碗凉开水蘸用。烹饪技巧：熬糖时要小火，以免熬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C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